中国历史上的四位传奇皇后，第一位受人尊敬，第四位是奉过六位帝王。第一位，孝庄皇后。孝庄皇后一生历经三朝，扶立两帝，妥善解决危机，抚幼扶林，少年亲政，培育扶植康熙皇帝。康熙亲政之后，孝庄文皇后正式与孙儿携手共治天下。之后的几十年，孝庄在幕后默默无闻地支持着康熙皇帝。在他的教导下，康熙皇帝健康成长，为后来成为千古一帝打下了坚实的根基。可以说孝庄皇后是清朝皇后中最受人尊敬的一位。第二位，武则天。武则天14岁时入后宫，为唐太宗才人，获赐号武媚。唐高宗时封昭仪，后为皇后，尊号天后，与高宗并称二圣。高宗驾崩后，作为唐中宗、唐睿宗的皇太后，临朝听政，中国历史上唯一的正统女皇帝，也是即位年龄最大、寿命最长的皇帝之一。